工作表、销售统计图。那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先做出什么呢？总销售的数量。总销售数量你怎么去统计呢？比如说这边有一个叫 A1 的营运值，那可是它的什么呢？它的资料通通都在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它的资料呢就在品名，然后呢它的这个销售的金额，销售的它要我们销售的什么数量，所以数量你必须要在这边把它通通都加总起来。那以往哈，你们如果不知道的人怎么做？也许呢，你就一个变成说看到一个把它加一个，看到一个用什么呢？用计算机把它通通加起来，哦。不过这种方式哦是最笨的方式。那稍微聪明一点的方法，可能有同学之前有学过什么？学过排序嘛？哦，有在资料里面排序资料，那就把品名怎么样呢？做一个排序。排序之后你会发现呢，这边不就会有一个这个。他会把同样的资料哦，通通放在一起。那你只要把这个范围里面的这个，从这里到这里哦，把它通通加总起来也可以。不过呢，这样的方式还是比较麻烦。最快的方式就是哈，我们现在要看的，你可以利用一个叫做 SUMIF 的函数啊。在这边他有提到一点，就是说呢，他要我们呢利用什么 SUMIF 函数呢？计算各个产品总销售数量。好，那怎么去做这个动作？第一个呢，我们先找到这个函数啊，它叫 SUMIF， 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直接在这边输入一个 S 好了，先找到这个函数啊。那 SUMIF 的函数呢，怎么去使用啊？那顾名思义啊，就是 SUM 是加总啊 ，IF 的话呢是判断，所以呢，它是去某一个范围里面判断，如果它的条件成立的话，才做加总啊，所以按一个确定。确定之后的话呢，总共有三个格子。那第一个就 range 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范围。那范围的部分呢，我们是针对品名哈，所以这边按一个 F3， 然后这边就会出现一个品名，好，按一个确定。那第二个就是条件，条件的话呢，就是这边哈，我们的条件是在 A2， 有没有这个？所以你点一下这个条件哦，应该 A4 啊，跟这一下 A4， 好。它的条件是 A， 如果呢它的条件是等于 A4 营运值的A4 营运值，然后呢我们就是把它做一个什么呢？做一个这个 range 啊 ，range 它是要做什么呢？做一个加总啊，做一个加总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要加总的是哪一个呢？我们再按一个 F3， 加总的是什么呢？数量，所以按一个确定就好了。如果它的品名啊，品名的名称有没有这个范围？然后呢？条件就是呢这个名称，如果条件成立的话呢，把数量加总起来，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你会发现它的数量就帮你加总起来了。哇，那这个方式哈，当然会比刚刚用看的啦，用计算机啦，或者用排序来的聪明太多了，只是说你要学习怎么去使用这样的方式。那实际上你会发现，现在很多会计每天做的事情就是这一些。把这些通通都把它整理起来哈。那假设说你会这一些函数的话，你会做的比这个会计哈来的更快哈。那实际上很多会计每天做都土法炼钢的工作，所以他们老板很希望说你赶快再去学一点 Excel 的技巧，否则的话每天都在那边用计算机按哦，实在是很浪费时间哦。好，点两下之后呢，那这些通通帮我们加总，数量通通加总起来了。当然除了说总销售数量之外，金额也可以去做这个动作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完成了第一小题。接下来的话呢，绘制子母图，依据 A3， 所以 A3 到这个范围，就是把这个范围选取之后的话呢，到 B9 这个范围，然后呢做一个什么呢？图表。那图表的部分呢，你可以在常用里面更正一下，应该在插入里面找到有一个叫做图表的。那他要我们做的是什么呢？原型图。原型图里面呢的第一个就是所谓的跟这应该是这个，它叫什么？子母原型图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找到在插入里面有一个原型图。原型图里面呢它会要求我们做一个什么呢？子母原型图。所以你把子母原型图点一下，点一下之后呢，它就会根据你的范围，马上呢就帮我们做出一个这个图表出来了，销售图表，那根据的就是品名去做一个这个原型图，那你可以很快的看出来哪一个占最大呢？有没有？这个看起来应该是 B4 的，有没有？这个范围最大
好，再来的话呢，那要我们把这个范围放在 A12 到区域25，所以 A12， 那我们就把它稍微搬一下 ，A12 搬到 A12 有没有 ？A12 头在 A12， 然后呢尾巴在区域25，所以区域25你就把这个右下角往下拖拉到区域25的范围啊，到这里。那特别注意不要超过它，超过的话呢就不算，就等于是错了哈，一定要在里面，那尽量在里面一点点，就是它这个点一定要在区域25，也就将来哦。我在评分的时候呢，是用电脑评分的，它会去侦测这个点的位置。如果这个点的位置是在区25，才会是正确的范围哈。好，那第二个区域为照片专用值，那所以这里的话呢，第二个区域，那我们怎么去做一个设定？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做这个其他的相关的设定啊。提到那个第二个区域啊，第一个这个是要什么照片专用值跟什么呢？彩色影子，那实际上已经是，所以后面那个不需要理会它了。第二区域这个可以把它划掉了，那等于是多余的哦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样式哈，样式的部分要26，所以找到上方设计里面样式，找到26啊，26原则上应该在这里啊，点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样式在这里啊，那就会产生一个样式26哈。接下来的话，关闭图例，那图例就是它，点一下有没有按 delete 就可以了，它就会关闭哈 ，delete 掉哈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图表区，图表区在哪里呢？特别注意，你游标放在这里不要动，它就会告诉你是哪一区，这个就图表区，按右键，右键之后呢，就有个图表区的格式哈。格式我们可以直接去做一些设定，第一个呢，它要我们做什么呢？物建成填满色彩。所以呢物那填满色彩在哪边呢？你可以找一下。接下来的话呢有一个预设的，我记得应该在这边有个物，就是说呢填满，先在填满里面找到有个渐层填满，那渐层填满里面呢有一个预设的色彩，这个就是物，把它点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点一下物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它就会有一个填充的这个效果出来的。接下来的话呢框线，好，所以接下来框线找到第二个就框线，框线的部分呢，它要我们做什么呢？框线哈，框线要圆角无阴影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框线无阴应该是框线样式啊，色彩跟样式，圆角在这里，所以这边点一下打勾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无阴影啊，阴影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找到这边阴影啊，无阴影，那阴影的样式啊。这边预设是有阴影的话，第一个就无阴影，所以预设就无阴影，所以这也是废话哈。所以你可以框线为紫色，所以框线的话呢，找到框线哈。那框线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找到这边有一个实线线条，然后找到紫色，紫色的话它有一个颜色给我们，所以找到其他色彩，其他色彩呢再把它输入这个 R。红色的是112哈，再来绿色的话呢是这个48，再来是160，按确定就可以了哈，这样的紫色。完了之后的话呢 ,3PT, 所以这边的话呢它还要一个实线的再来是 ,3PT 的实线哈，所以再来的话就是样式的部分 ,3PT, 所以这边的话呢直接输入0.75改成3就可以哈，3PT 实现，好，按一个关闭就好了哈，这样就完成这个设定。再来上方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呢？总销售数量哈，内容，所以没有问题啊，预设就是，所以不需要去更改。再来的话呢，显示标签及百分比，那在哪个地方？特别说在上方的版面配置，版面配置里面哈，刚刚是设计嘛哈，在设计把它切换到版面配置里面的资料标签，在这资料标签里面，你把它点下去啊，它就会有一些设定。比如说这边的话呢，找到其他资料标签选项，其他标签选项的话呢，第一个它要我们做的是什么呢？显示标签百分比，所以这边的话呢百分比，好，然后内侧这个地方应该是，对对，我知道
再来类别，应该是这个百分比跟类别名称哈，打勾哈，它要的我们是显示标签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就是说上面的部分是把值这个值啊取消掉，然后呢打勾是类别跟百分比哈，这第一步。第二步的话呢，就是标签位置呢是要在终点内侧，所以终点内侧选这个就可以了哈，所以这里总共会有类别名称跟百分比打勾。终点内侧，选终点内侧，按一个关闭就可以了。那这一题呢就完成了，我们把它 save 起来，save 起来，另存新档，把它存 exa， 好，储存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完成了这一题哦。那这个部分，我想你们143这个地方哦，我刚刚看了一下有问题，就是说我们是用点的数量乘以成本啊，不过它后面有个刮胡哦。就是不能用什么呢，不能用那个一律要使用栏位名称，那所以这边的话呢，你就是把这个把它 delete 掉之后的话，剩下一个等号按一个 F3、哦、用选的数量、哦、再乘上、哦、乘上什么呢，数量再乘上它的成本，所以按一个 F3 它就会跳出这个可以给你个选单、哦、好，那按打勾就可以了、哦、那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说最后评分结果、哦、会有问题，好，把它关闭之后的话，你就可以再来做一个评分的动作，评分的动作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再来一样评分。好，那评分的结果呢，就会是满分的，最后应该就满分。那等一下的话，我会跟各位讲一个技巧。假设说呢，你一直评不到满分，一直评不到满分的话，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知道你自己哪里错呢？其实这边跟各位就讲一个诀窍、哦、这个是一个秘诀的、哦、因为这个书里面也不会讲的、哦、这个是好20分没问题、哦